各位同学，大家午安好。那我们今天本系很荣幸请到李修全先生，那来莅临我们系上来演讲。那李修全先生呢是联合报系的资深记者，那想必有很多同学对于整个记者的工作啊的一些详细的内容，应该非常的有兴趣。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先请林先生来为我们演讲？大家请鼓掌一下。谢谢大家好，大家放轻松一点，反正老师不在，对，我们就可以放轻松一点。不过我在这边观察一下，我发现大家就是很有当记者的潜力啊。像我，是不是有这口？这样子有好一点，还是一样？这样子呢，可以吗？有声音 ，OK， 好。对，就是像我每次到一个场合的时候，我的一个习惯一定都是坐在最后面。好，那因为就是坐在最后面的话，就是一则要绕跑的时候比较好绕跑。好，然后二则的时候就是说，因为新闻记者工作就是要观察整个这现场的一个环境嘛，所以我们都习惯坐在最后，所以我发现最后一排的应该都很有当记者的潜力，好吧？跟着这开玩笑话，好。然后我今天就是很高兴会来这边，就是说中央大学历史系创新产业推广学的一个邀请来做演讲。那因为当时主任跟我设定的一个主题就是说，新闻平面记者的一个甘苦谈啦，然后我待会会稍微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内容可能会稍微有一些变化。不过在这边我想先请教一下大家的一个背景，就是说这样会比较关乎到我待会要讲的内容。就是说，因为我刚才有问了一下，就是助教跟博士班的学长，这一门课好像是一个通识课程，对不对？所以有修这门课的请举手一下。那没有修这门课的，自己愿意来听的，请举手一下。好，所以说大家都是对记者这一行有兴趣，对不对 ？OK， 好，那希望说待会我的一个演讲内容会让大家满意。在整个进入主题之前，我先不做自我介绍因为我整个东西的内容，我在整个后面演讲过程里面会去包含到然后今天我要讲的一个内容，大致上包围3个部分。第一个就是我的入行经验因为我想说大家就是如果说对这一行有兴趣的话，可能大家会比较想去知道的就是当初我是怎么入行的。那以你们的一个情况来讲的话，有没有可能去入行？好，那这是我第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当初主任设定的一个主题，就是有关于记者的甘苦谈。当记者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让人家称羡的地方，有什么辛苦的一面？那在这地方我会举一些故事，然后希望说大家可以进一步的去了解记者这个行业，它到底是在做些什么内容。那第三个部分的话，就是我会去介绍一下，就是说到底谁适合新闻的一个这个行业。那因为我看前几场的一个，如果说你们来听前讲的 speaker 的时候，他们好像都有介绍到一些有关于产业趋势的部分。所以说我在今天的演讲内容里面，我也会跟大家讲一下未来媒体的一个发展。那媒体的发展来讲，可能就是本身我是平面记者出身，但是现在整个平面记者可能不是未来的一个主流趋势。那未来媒体会怎么走？我在第三部分的时候会跟大家做一个介绍。这是我今天大致上会去涉及到的一个3个层面的一个内容。我们现在就进来第一个主题。这是我的一个学历。我当初是台北市国中毕业的。国中毕业之后，我北联没有考上。那北联没有考上，其实那时候北联跟你们现在考的一个情况好像有点不太一样，因为那时候好像只有8所到10所左右的公立高中。然后那时候我连北联都没有考上。实际上是被排除在高中之外的学生，也就是按照当时的一个学习规划，有就是等于说有30%的人他是进入高中体系，70%的人他是进入所谓的技职体系。那我在那时候的一个学制底下，我是等于说我没办法进入就是高中去念书，那我就去选择念的五专。那时候念五专的时候，其实大家如果看一下这一张图片的话，这张图片叫做《神行太保》。应该没有人看过这部电影。如果说你看过这部电影的话，就会暴露了你的年纪。
因为它是80年代的一个电影，那主演的是刘德华，现在还在，还有苗侨伟、云敬贤，有没有听过这几个人？应该都没有，这你们都还很年轻。那时候80年代的话，他最早就是在这部电影里面就是在讲说，一个记者，他本身如何去接力，就是在整个商场上面去去把一个比较不好的一面给揭露出来。林俊贤那时候演的是一个鲍老板的儿子，可是他喜欢上了一个女人，但是那个女人刚好是鲍老板的朋友的一个情妇，那他这一段感情他到底要不要把它揭露出来？那时候看了这一部片子，其实感触蛮深的。所以说那时候就是我看了这部片子以后，我就想说，其实记者这个行业是蛮有正义感的一个行业。不过后来想一想，后来那时候还好没有演钢铁人，好不好？可能现在我就已经不是当记者，我可能是往另外一条方向去发展。所以那时候看了这部电影之后，其实对我一个影响是蛮大的，就是说让我从小到大写的愿望是想要当律师啊，当什么的。然后后来看过这部电影后，就整个有点转向。那时候我因为北联没有考上，我选择就是想要去念五专的时候，那时候有世新，世新那时候是一个专科大学，那我想要去念世新，可是我爸那时候就觉得说，因为刚好民进党在那个阶段街头暴动很多，然后你又常常看到记者被打破，就是打头破血流什么之类的，我爸就说你还是不要当记者好，这个行业太危险了。那我就想说，那我去念商的好了。那我爸就想说，家里都要讲商的，你干嘛来念商的？那我就念工科可以吧？可以。所以那时候我自己去报名的时候，我家里住台北，我就自己去报。然后说排盘以后，哪一所学校可以跟我住家里，我就选哪一所，我就选了明星工专。选明星工专以后，然后第一天去的时候很开心，我爸妈陪我下去，然后铺完船之后他们走了，然后在那边还跟同学聊一下。到第2天的时候，新生训练我就开始掉眼泪。我想说干嘛？我干嘛来到这边这个地方受苦受难这样子？然后不过还是在那边撑了5年啦，但是在里面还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转折，就是在说，因为我们家里是从商的缘故，然后我记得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说，在那一年的时候，因为我爸他是卖茶叶的，他刚好有一个人带着一个朋友来，就是要跟我爸买茶叶。他买茶叶的时候就是说，因为就是总是会希望多赚一点钱，但你会拼命的去推销，那对方就不断的在杀价之类的。那我爸就说好吧，那你要不要买这种茶试试看？那之后这种茶是哪边的？那时候我爸就跟他讲说大陆，就大陆。可是实际上那时候是两岸还没有禁止往来的，所以说等于说其实那批是走私货。对，那这样讲了之后，那个人带来的朋友马上就翻脸，就讲说你卖这个不行，这是违法的。我跟你讲，我认识调查局怎么样，我可以把他叫来抓你。那时候我看我爸。60几岁的人，整个脸色都变了。对，因为我爸他们就是一个很老实的生意人嘛，就当场被人家这样恐吓。那其实那一幕对我的影响也是蛮大的，就历历在目。到现在我也觉得说，我爸一个老人家，然后受到人家用调查局来恐吓的那个画面，然后整个脸色发白这样子。对，所以那时候我就跟自己讲说，如果说有能力的话，有一天我要去保护这个家里。那就是那个情境之后。就是我就跟自己讲说，有机会的话，我要努力考试，就是想往记者这个行业去考。所以后来在专科毕业的时候，就是我就去报考了就是新闻系，那时候考了很多学校啦，就是政大啦、文化啦、新闻，世新啦，还有辅大，那就录取2所学校，一个是世新电影系，一个是政大新闻系。那政大新闻系那时候是210个人报考，录取10个，等于录取率超过15%左右。对，那时候我就是因为可能就是我受到那个4年打击影响，其实最后1年的时候我是蛮拼的。然后那时候我英文本身非常的差，然后非常差，就是要考之前，我把差不多近10年的英文题库做了6遍左右，烧一本这么厚，我做了6遍左右。然后做到什么呢？做到就是我只要看到题目，就跟解数学一样，我就知道答案 A、B、C、D 是什么。因为通常是考古题会差不多占1/3左右，我只要拿那1/3的分数就好了。对，然后但是在国文这一部分的话，我可能就下了比较多的功夫。像那时候政大的一个转学考，它在国文部分是一题作文，很简单，但是有4题翻译。那4题翻译的话，就是来自于《史记》，还有就是所谓的一个《菜根谭》《道德经》，然后还有包括所谓的《世书》。那时候我就是在拟定考试策略的时候，发现我英文不行，所以国文的话，我一定要很努力。
那确实就是说，刚才我讲的那边部分我全部都念了。好，那考出来的分数就是很凑巧的，就刚好是颠倒的。一般人家考上的英文是70几分，好，然后我的英文是走30几分，对。可是呢，跟我进去同班的同学来讲的话，他们的文是30几分，对，因为他们几乎翻译都不会写，就是中文的那个就是那个文言文翻成白话文，他们几乎都写不出来，他们只拿作文。可是我每题都会写，但相对的，我英文刚好是全部都挂掉，对，那就是等于是说。其实就是可能未来接下来你们可能会去有参加一些考试的时候，那以我个人的经验，我就说任何一场考试，你可能要去拟定一些考试的一个策略，你要去找出你的长处在哪边，你的一个缺点在哪边，那再好好的去安排和设计。那我或许说对你们未来想要再去升学的话，会是有点帮助。好，然后就是整个进入政大之后哈，因为那时候我国中的时候是念所谓的一个和尚学校，全部都是男的。那念机械科的时候，整个班上，整个系上4个班就只有3个女的，所以说我等于是从小到大就是在和尚学校里面一路念上来。然后到了政大新闻系之后，人家说政大新闻系美女很多，对，然后我就进去念了。好，那当然就是也不会觉得怎么样，因为总是会往外看，就会去其他系的，或是到其他学校去。所以说在政大念的那个过程里面，好，我这时候第1年有好好念书而已，而到后面的过程里面，我几乎都是在玩，好，就是开始交女朋友了，然后开始到处去打工什么的，没有之类的。后来呢，为了要就是逃避当兵，好，然后用了最后1个礼拜的时间，去准备研究所。那1年的时候，我还是考上了，还是考上了那个文化政研所，文化政研所，然后就是去那边玩了4年，我把学分都修完了，可是论文写不出来。论文写不出来就直接就是去当兵了，但是这个等于说，那后来那个台大国高所的话，是我在整个就职之后，我再重新回到学校去念书，把他的学位给真正的拿到，那这是我整个一个求学的一个背景。那接下来的话，这一页的话是有关于我的经历，我是在2001年2月份的时候，从那个部队退伍的。可是，在2000年的时候，刚好是《明日报》倒闭的时候，那时候就是有一个全国的第一个那个新闻网站叫做《明日报》，它倒闭了，它倒闭了以后，把它放出来了100-200个记者，然后接下来呢，在那一年还有倒闭的一家叫做自立早报，也就是我要踏进这个圈子的时候，其实新闻媒体它已经在走下坡了。它新闻媒体它已经在走下坡。那时候我就在想说，因为我在研究所那个时期，其实我是在公关公司工作。那我在想说，我到底要不要那个去当记者？就是说为什么我觉得找工作的时候又很不顺利。那我想说，我要不要回到公关这个行业？但是我那时候跟自己讲说，你要当一个好的公关，那你肯定要有新闻媒体的经验。所以说我就一路一直找，透过各种关系。然后后来呢，因为那时候我在就是大学，我那时候因为有顺利考上政大新闻系嘛，所以后来很多人想要去考的人都会来认识我，然后我就会跟他们讲说怎么考试的一些准备经验。那刚好有一个大哥，他那时候已经30几岁了，他从专科毕业之后，他想要重新回到学校，需要他找我帮忙。然后我也就是一路上一直带他。后来他顺利考上了民传的那个就是民传大的插班上去。那我去当兵的时候，他刚好考上那一所学校的一个研究所。那考完研究所之后，当我退伍的时候，我也找他，因为我一直找不到工作，他就说帮我。那我觉得这是一种机缘啊，就是刚好他的同学里面，那时候有一个《智利晚报》的总编辑，也是回到学校在念书的，而那时候呢，《智利晚报》本身，因为《智利早报》都已经倒了嘛，那《智利晚报》那时候应该也不会有太好的结果，换成是你好像选择去，对。我选择去了，因为我其实没有其他路可以走，因为我没有所谓的一个媒体的任何的经验，所以我就去了，就去《智利晚报》里面工作。那《智利晚报》的时候，我是从5月份进去，然后5月份进去以后，从9月份之后就没有拿到薪水，对，9月份是吧？然后11月份的时候，《智利晚报》就倒闭了，对，所以那3个月的薪水有没有？就是等于是那个后来是用政府代偿的，隔了差不多1年左右才拿到。好，那我去《智利晚报》的时候就是。工作了半年，结束了，又回到家里，又不知道干嘛。那结果呢？因为你进入了这个圈子，你开始慢慢的认识了一些人。那时候就刚好，中央日报它有缺，那他可能觉得说那时候我还算是一个年轻小伙子，就是说我把新闻还带有憧憬，他就觉得说就打给我说，那
愿不愿意过来我们这边？好，那我刚刚说中央日报，好吧，也去了，虽然说是国民党的，去的时候第一件事情就先迁入党这样子，迁完入党之后，还要从这边拿到党证啊，然后就到中央日报去工作，还是有，就是到中央日报去工作了之后，那中央日报去工作了之后，结果又过了半年，好，媒体真的很不景气，中央日报又被裁员了，对，那时候我菜嘛，入行超过1年左右的时间嘛，没有任何的背景，对啊，结果就被败掉了，就被败掉，那时候开始又不知道该怎么办，好，然后后来呢，就是到了另外一个，就是说又回到家里休息。其实我不用麦克风，这样听得到吗？后面可以吗？好，那不用麦克风好。好，就那时候就刚好回到家里去休息啦，啊，但是因为我持续有在线上就是认识了一些人，那时候新闻有一个缺，好，同时有2个人推荐我过去，好，那有一个人帮我递了一个履历，然后有一个人就是帮我打电话给上面的说，哎，这个小老弟不错，你要不要试试看？好，那时候我就去应征了。可是，在那个同时的时候，我有去考所谓的一个中央社的体育记者，落魄到这种地步。原本因为我在自立晚报还有中央日报的时候，我全部都是跑政治线的，啊，都跑政治线的。就后来想说，好吧，既然有缺也就去考了。那还不错，中央日报的中央社的一个体育记者有没有？那时候我考的时候还是那个正取第1名，因为他只录取1个人，对，40个人考，然后他录取了1个人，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备取，还寄了一个备取通知出来给你，说我们以后有缺的时候会第一个通知你。我也没想过这个是真的，我就还是努力找，就进了新新闻。可是进了新新闻以后，确定要去上班之后，中央社就打电话过来，中央社就打电话过来，就是说，我们现在台北市政府有一个市政组的记者缺，你愿不愿意来？我都已经答应人家，而且还是老大哥帮你递履历的，帮你背书了，你现在又说不去新新闻，那也蛮怪的。那其实那时候这个决定是一个很难的一个决定啊，因为如果说你以中央社的一个行情的话，它的一个薪资待遇其实是比新新闻好很多的。可是那时候我放弃了，我就是为了，就是第一个就是说，因为是人家帮你的，你不好意思拒绝掉；第二个你已经先答应人在前面了，所以我还是选择到新新闻。我选了，我后来没有后悔我做这个决定啊，因为我到新新闻之后，是我等于说我在新新闻练1年的功，等于是在外面其他的媒体里面跑了3年的经验。不知道大家知道这个人是谁？有没有看过？他是那个新新闻的一个社长王建壮，他也曾经当过所谓的《中国时报》的一个总编辑，那时候我进去的时候只是一个菜鸟记者可是他在圈里面的一个辈分是相当高的，他最有名的2本书。如果说你有想要当新闻记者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叫做《我不爱凯撒》，然后另外一本书叫做《凯撒不爱我》，这2本书。那凯撒的话就代表说我们的一个当权者，他写这2本书非常有名，然后那时候就是我进去的第1天，一个小小的记者，入行的记者，他一去的时候就把我叫到办公室里面，然后就坐在那一边，他就拿着烟斗开始在那里抽，在那边抽，然后那个小记者。然后问我说：“你要不要抽？”他就拿烟给我倒。我有抽烟，但是我敢在前辈里面，就是展现这么随便的一面。我就开始听他讲。他讲了整整2个小时，他说他如何跑新闻赛。我们把那个麦克风接起来。OK， 好。我是先暂停一下。OK。好，大家先暂时真空一下。